朋友们早上好，我现在在都匀，上午去白子桥看看。白子桥很有名啊，距离昨晚住的宾馆只有500米。这个宾馆啊，除了环境差点，位置还是不错的。看到了，就在前面。白子桥建于清乾隆51年1786年，是建江河上最有名的一座桥，被誉为百桥之首，众桥之冠。但是现在在维护，没办法上桥参观了。白子桥桥长140米，宽8米，高11.5米，是一座7孔石拱桥。上不去，只能从侧面的人行通道参观一下了。一会儿得到桥下面去看看。放眼望去，建江上全是桥。白子桥其实是一座求子桥，是由都匀的唐文生倾尽家产独资修建。当时他已经50岁了，膝下无子，所以捐资历时5年建成此桥，造福子孙，积德求子。所以白子桥也被称为唐家桥。现在咱们去桥底下看看，到河堤边的楼梯好少啊，绕了一大圈才下来了，已经离桥那么远了。这条河叫做建江河，是都匀的母亲河，整条河流穿城而过。但是更有意思的是，还记得去年去湖南湘西游玩的湖南省第二大河沅江吗？咱们这条建江河就是沅江的最上游，竟然是沅江的源头，太有缘了。当时我就想到源头看看，现在到石拱底下了。我们走这个木梯子下去玩吧。下来了，走到桥墩子上面来玩吧。现在应该算枯水期吧，水比较少，这上面都可以走，运气还不错。哇，水好清澈呀！这上面最好不要走啊，太危险了，不要学我。好多人在钓鱼啊。来到了建江河，咱摸一下建江水，证明我来过了。哎呀，这座白子桥啊，参观完了，我们继续向东走。这个是文峰桥，里面有个文峰塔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不愧是桥城啊，到处都是桥，而且都很好看，